自国特工刘墉被策反，进入藏娇，丧失斗志。一个细节暴露不轨之心，继王岩富士山计划失败无奈回国之后，很多人将希望寄托在了印度特工刘墉身上。然而让国内的朋友大失所望的是，刘墉这个扶不起的阿斗不仅将恒河计划抛在了脑后，还进入藏娇，差点被策反。520当天，刘墉在社交平台晒出和一位印度美女在家中幽会的视频，视频中刘墉一改往日邋里邋遢的形象，打扮得干净又帅气，和美女共进晚餐。熟悉刘墉的都知道，这名女孩是印度最美女孩桑尼亚。桑尼亚曾经不止一次出现在刘墉的视频中，两人先是身着传统服饰拍摄了一组印度油彩婚纱照，后又一起跳了双人舞，动作亲密好似情侣。如今刘墉又在520情人节当天邀请她来家中共进晚餐，不得不让人怀疑她到底是何居心。各条视频发布以后引发网友热议，不少网友质疑刘墉受美人计蛊惑已经被策反，刘墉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征服了恒河水，战胜了病毒，最后却逃不过36计中的美人计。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刘墉用实力证明了，在百毒不侵的硬汉见了美女都得腿软。随着舆论持续发酵，刘墉也在评论中回复了网友的质疑。他表示，无论对方使用什么阴谋阳谋，我是一个字都不会说的，请大家放心。刘墉的解释看似是给粉丝吃了一粒定心丸，但还是有网友对他不信任，不断提醒刘墉任务在身，别被敌方的美人计蛊惑了。不过这也难为刘墉了，毕竟和这么漂亮的美女共进午餐，谁能不被香迷惑。面对网友的善意提醒，刘墉也在评论区打消了网友的顾虑。刘墉表示，希望大家不要多想，朋友之间做点饭吃而已。尽管如此，还是难以服众。眼尖的网友发现，刘墉今天不仅在家做饭，还刮掉了胡子，收拾得干净又帅气。要知道，当男生开始注意形象时，那就是恋爱的开始。种种迹象表明，刘墉肯定图谋不轨。不过，即使刘墉向女孩表明了心意，人家女孩也未必能看得上他，毕竟两人差距不是一点点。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